我的目标是，我的目标是，我的目标是，哎，等等，我没有目标啊。会啊。对哦，我的目标是什么呢？我还是仔细想想吧。末考要考到前10名，每天做完功课就温习，天天背5个单词，如果不背就不可以吃饭，加油！而我要得满分，全班第一，多温书。我要想考试得满分，全班第一，但我不用温书，我全都懂了，哈哈！加油！你们加油！去图书馆吧。我的目标是4年级继续有拉手球队训练，报名选拔赛。我的目标放更远，要当奥运乒乓球比赛冠军。我要每天训练，很快可以用17秒去跑100米，日后成为一名运动员，希望可以跑得越来越快。我的目标是跑得越来越快，可是快到假期，我只想全天睡觉，不练习了。努力，你们努力，去运动场吧。我想在话剧班得奖，我们要互相合作，多分享自己的想法，表达感情。我要当一个舞者，更要当一个跳舞导师。我会用心教学生练舞跳好哦。我会继续打鼓，总有一天我就会找到属于我的舞台。今年内考完5级钢琴。这个乐谱太简单了，不用练琴也可以啦。Show time, your show time。去排练室吧。去排练室吧。请问，我要做一个铁路驾驶员，努力读书，了解更多铁路知识。而我做一位铁路技术员，为车长你回顾好铁路的状态。铁路太慢了，我要当菜就是呼一声，快快的过去，但那些知识我没兴趣。不如这个就成为我们课堂分享的题目吧。好啊，开动！你们开动吧。到电脑上找资料。来吧。你们为什么要那么辛苦啊？我真的没有目标呢。为什么？同学都有自己的目标，那我呢？老师都已经教了一遍，就学会了，不用温习了，浪费时间。教练所教的我都学会，我在比赛时就会做到，不用再练习的。每次重复的练习是不必要的，上舞台就可以表演，我天资聪明。你开车干了，感觉就可以了，不用了解一些有的没的知识了。你们都懂耶！还有时间，不如连线打电动吧。哈哈，那还问吗？别在线等待着呢。嗨，你们要干什么呀？打电动，一起吗？没兴趣。
要是说打电动的话，还不如回家跟我老爸下棋呢。那个青青就要考试了，我还差一点要好好温习。对呀，这几天我要跟张先，那你的红轩，我还差一点点。不如等一下，我们一起去温习。不行，我要回家，我还差一点点就过关了。那快要考试了，我先停一下打电动吧。我还好了。那我们去图书馆了。好了，再见。嗨，你们俩要干什么啊？有没有哪要去？图书馆呀。太闷了，本王先行告退。奥西，嗨，你还没换运动服啊？教练，快集合了。还是你今天不舒服吗？我心痒痒的。那不如你先休息一下吧。没有了，我只想今天不练习，快点回家过关。选拔赛快将来临了，不如还是先努力练习吧。不用担心，我到时候就可以了。那我们先去练习吧。那野马是控制不住的。克明，你呀，一起吗？没兴趣。这一次的歌舞剧真是一大挑战，所以我们要多加努力排练。现场为舞剧配乐还是第一次，梓潼，你的琴练成怎么样？放心，我最擅长现场发挥。不行，可以的，我先回家了。下星期就是总彩排，演员们都在努力加紧台。我点呢？对呀，梓潼，乐队就欠你呀。好啦，下个星期我会来的。拜拜。嗨，贺明。哎，听说你们那儿快要表演了，你不用彩排的吗？他们都在排练，你好像有兴趣。幕后还需要人，可以试试看。哎呀，我不喜欢当小兵。再见。这次驾驶员要好好处理列车事故时需与车幕中心合调，并适当的抽空列车。对呀，我还在网络时看到可以到钢铁学院学习当铁路技术员呢。另外，原来当轻铁驾驶员需要有香港驾驶执照。快点整理一下，一定可以做出精彩的报告。那你呢，梓潼，有找到相关图片吗？什么？我已经体验赛车了，很刺激呢。什么？是一个网络游戏呢，哈哈。梓潼就好像一轮不按常规下棋的车来乱的。老师再见。各位同学再见。红轩、浩熙、梓潼和梓潼，请出来，老师有事要找你。你们4个进来上课都没有专注，还轮流打哈欠，发生什么事？哎呀，我全学会了，不用每一科都那么专心，考试考得到就好了。
我日后大下血手，课堂上教的东西到时候都用不上，不用太认真吧。还有听活动主任说，浩熙和梓潼已经1个星期没有出席课外活动呢。那为什么呀？选拔赛的标准我已经做到，不用练吧。表演的歌曲我都知道，到时候看谱弹就是了。你们这样自以为是，是在浪费光阴，慢慢的把自己心中的目标也毁掉。而且，我平时都强调，求学不是求分数。我希望你们各自写一篇以追赶目标为题的文章，重燃起你们对目标的热忱。知道。我差点真的忘了自己的目标，是我们被打电动影响了，分了心。知道问题所在，就好好调整自己的生活吧。